好，接下来这首歌曲呢叫做《沿途风景》，它是在写就是人的一生当中有很多小小的，有些是很轻松的，有些是很重要的小事，这些事情都会构成我们现在这个样子的一个很重要的因素。好，希望大家会喜欢，谢谢。
谢，沿途风景。